台风眼真的是非常清晰可见，目前是强台苏拉，它已经2度开眼，目前也是海陆警齐发。它在稍早11点的时候已经接触到我们台湾陆地，恒春半岛目前也受到了强风豪雨的袭击，而它现在速度有点稍微变慢了，但重点还是又变胖变强，因为它其实风暴风半径来到了280公里，原本是200公里，抱歉，本来是180公里，现在增强到200公里，而近中心最大风速则是每秒53公尺，而重点是它目前其实地形破坏非常少，所以它可能会维持强台，一直影响台湾。离开之后才会减弱为中台。而至于它的这个台风路径，也带大家来看。而目前其实它是持续影响我们越来越靠近，暴风圈已经接触到台湾陆地。预估傍晚的时候，大概5点左右，它是笼罩最多的时间点。今晚通过了恒春以南的海面之后，明天会朝这个广东来前进，下半天就会逐渐脱离。预估最快在今天晚上就可以解除陆上台风警报，而明天晚上可能也会解除海上台风警报，但还是有些变数，我们会持续关注。只是大家要关注的就是它跟另外一个台风到底有没有双台效应，但目前看起来另外一个海葵台风是比较弱的，所以2个要导致这个双台效应几率相对来说也是比较低。接下来透过雷达回波图也看到哪里到底已经开始下雨了，主要就是台风中心就是在屏东恒春的部分已经有一些明显的降雨，还有台东的部分，另外花莲跟宜兰以及整个新北市主要就是风场交互作用，也就是短延时强降雨。而大雨特报范围，目前有些地方像是屏东县，则是来到了豪雨特报；而在花莲跟台东，则是大雨特报。时雨量的部分，像是花莲玉里来到37毫米。长滨一度也来到28毫米，而降雨接下来会怎么下雨呢？今天很多地方已经出现明显降雨，主要是台东跟屏东迎风面的部分。至于在南部，则是有一点零星降雨，明天雨会比较多。接下来就是要留意了，这个北部外围环流也会影响，这2天的状况是类似了。礼拜5之后，则是全台湾也是有些零星降雨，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。接下来关心的是各地的温度。北台湾部分，基隆、台北、新北27到34度，桃园、新竹27到36度，基隆降雨几率有40%。而苗栗、台中、彰化27到37度，南投到员林26到37度，西半部整个温度都偏高。嘉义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25到34度，屏东降雨几率60%。至于宜兰、花莲、台东26到31度，降雨几率都有70%。至于在澎湖、金门、连江26到34度。以上这节的气象资讯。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